为什么卖空调的从来不提供装空调的服务呢？是看不上那点钱吗？如果这样想，你就太天真了。这其实是税务筹划的结果。假如一台空调进价2000元，卖3000元，如果卖空调和装空调同时进行，这时空调属于混合销售，要交税率最高的一项，高达13%的增值税，也就是130元。但如果把装空调和卖空调分开进行，这是1000块的利润就分拆成了500元的销售利润和500元的安装服务费用。那么公司的增值税也拆分了出来，销售增值税等于500元乘以13%的税，只需要交65元，剩下500元的安装服务费，税率是1%，也就是5块钱，总计要交70块，1万台就能省60万的税。而这个方法就写在《老板财务管控必修课》一书中，附带财务管控方案加线上名师答疑，学完它让你省得比赚得多。